我宣布，咸蛋绝对是湖南最具有反战力的城市。哇，全盘封顶！来咸蛋干饭，如果不是我一天到，那都是对咸蛋的不尊重。今天要吃的是咸蛋名菜，去吧，胡子！吃啥子菜噻？还是到三句道过来比较稳妥。嘿，你好，欢迎光临水师傅。你好，搞个你们这招牌菜。甲鱼炖羊肉，这里还有这个盐菜香猪肉也可以啊。炒菜类的新鱼炒牛肉也可以，还有我们自己做的羊肉饺子。羊肉饺子，那天吃的羊肉包子，搞2份了。肉饼蒸汤也可以，这个是美餐时限量的。啊，肯定搞1份呢。可以，5个人，够了。哦，这个要挑甲鱼的。啊，对，都是现成的甲鱼。88、3到4年，5到6年，那这个了。好好好。我炸脑花疼，不是装我的。2斤8两可以吧？可以，羊肉是1斤吗？对对对。对啊，这是怎么卖还是怎么？送的。我要生一份吧。生1份了，待会子看用的嘎子，还有啃掉的，好舒服啊！哇，这5点多钟的，大半来得早，我还是全部订满了。冒青菜之际，先搞点个南方干子。啊，西式的味道。哦呀，吃西餐的那个，大不了，过了1个小时没有，那我本来是赴运去的，我要从我自个接受的。第一道，我去，哇，1个星期里面了。还是嚼个名字了，不透，是不是？看看，舒服。这边辣椒不是很辣。这儿嘎子吃的是燕肉饺子，上次那边都吃的包子，看这个饺子，我吃出来，好咸啊！那老橘子特别好咸。它的丸子真香啊！下饭的你，鲜鱿鱼炒牛肉，咸蛋它真的是为个别味啊，量身定制的。知道老板哪个想过用个鱿鱼炒牛肉吧？没有。好了，哇，好了。鲜2块肉饼蒸蛋，行到行得啊，可叫个肉吃的多了。我还知道那边什么瓦罐头上面挑过那边肉饼蒸蛋，比那边味道嫩得多。哎，一流而已了。哎，救急补品来的，那个纯鳖。牛啊！我都就是谁吃谁知道羊肉，真正的和尚羊。看到证明，我好费给你的那种。熊山干的同跑好久了，我是红跑童，你不要得了。兄弟。大孙子是在你的灵魂里面的。这道菜不愧是咸蛋名菜，又下饭又下酒。哇！哎呀，这的水蒸羊肉实在吃不完了，必须要打麻烦去，给我让你12位。来，再见。哎呀，老死的。